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韩。我老婆刚刚做的饭，牛肉炒米饭。跟我儿子吃饭呢。我跟我妈中午都吃过了，他没吃，不饿。现在我跟我妈要去打那个药，有那个黄锈病。早上我跟我妈去蓝肥皂去了，那个玉米叶拉到我眼睛了，哎呦，又酸又痛。那玉米现在都长到，你妈咱那玉米有多高了？1.8米，对，那肯定比我高啊！我才1.6米，那1米到1.7米、1.8米了，太高。然后那玉米也刚拉到眼睛，哎呦，跟我妈我们俩早上推了蓝肥料来了我们家那个6亩地嘛，全部弄完了。现在就是打蓝肥料的时候，看见有那个黄热病，我跟我妈去打点药。你给他吃呀，逗他干啥呀？给他吃，都是喂饱的。对，让他多吃点儿。妈妈去把人弄。你看他不让他吃，你看他。刚刚跟老婆我们俩在院里打水仗来着，我俩人衣服全湿了，我儿子也是啊。他喜欢你吃的饭，做的饭，高兴。我跟我妈去打药了啊，你跟哈迪在家。他们在。我打药打2、3个小时吧，要打到现在4点多5点干活的话，打到8点，8点那。行，等下做饭就不给你们做了呗，我跟我妈我们俩人吃。哎呀，我眼睛今天一天难受的很，又酸又痛的，玉米叶刚好拉到眼睛里边，受不了。你们在这吃饭啊？这是5桶水，这有桶里面灌上水没？都灌满了是吧？6桶药，行，咱们走吧。哎，啥事嘞？我今天灌水都给你撒住了，你猜着教啥？现在我跟我妈去打药，我老婆在家看孩子。玉米太高，孩子不能去啊。那个玉米叶特别那个高，拉的皮肤特别疼，孩子皮肤特别嫩，就不能让孩子下地。现在大人无所谓，吃点苦受点累，还要穿长袖呢，穿短袖都不行。你看我眼睛红红的，哎呦，玉米叶刚好是这样从眼中拉过去了，疼得慌。那长袖衣服带着，不然的话胳膊明天就受不了了，拉得特别厉害。明天刚好还有雨，现在打完药30个小时就可以了。这就是我们的玉米地，我们这面玉米特别低，就1米左高，你看那边都1.7米8米高了。对呀，那边种的高呀，种的早一点。长的那个是大蒜地，它那个肥料是以前上的足，就长得快。这小麦地，你看这是昨天人家推的肥料，一下雨这肥料就没有了。跟我妈今天搞定这些，把这药也打完，开始打6桶药。现在我们打完了，打完药回家。那个坑边儿那点打不打？咱俩去打去呗。现在我妈是，我说现在去打呗，现在也起风了还凉快。你看我也是跟我妈一样戴个这帽子。小孩子也会干活。对呀，不干没有办法，跟我妈我们俩人干。回家打药打快，撒肥料不行。你看我胳膊眼睛拉的红彤彤的一块还痒。走回家。哎，这边干活的人特别多，我们在这干活了，碰见7、8家过来打药的。买这个本来说天气热了嘛，买这个铺上的，这个200多呢，小300了。我又买了一个微波炉明天到，说给我儿子老是睡懒觉，给他热个饭菜，热个那个米饭，就省得天日热，还得让我妈去那个
给他厨房做饭麻烦。现在我就铺上这个凉席试试，看看怎么样。把这些拿掉。这个是啥呢？这个凉席现在铺上面了，铺上面感觉有点小了。我买的是1.8米乘2米的，感觉它小了20公分。那我们这个床可能是2米乘2米的，哎，小了这么多。Sure, Deva. We shopping now, understand? You are actually the item, understand? 你知道啊？你知道啥？这个好，I don't understand. 你知道？ Yes. 啥都不知道，就知道犟嘴。Yes. 你干嘛呀？你看没有？这不是这个垫子铺上之后，我儿子高兴的。你这么高兴？嗯，铺上这个垫子也就睡觉的时候就不热了。要是冷的话，我们这那个小毯子给它铺的，这是盖的，到时候空调一开更凉快了。啊，这么高兴？干嘛？这是我买的那个吸黑头的。啊嗨！这个也是为了美容。哎，什么苦都受。这是本来是我用的，我最近那个皮肤油性特别大，稍微擦满脸油，油性比较大，我就买这个吸这个油脂的。刚刚我试了一下，哎呦，我特别多，看见我用了也非常想抢。今天肥料揽完了，药打完了，玉米基本上都没事了，就应该是等到收割了。凉席也买了，我儿子那个小泳池也买过来了。这2天天气热，就给他试试，让我儿子洗澡，玩水。你看又玩起来了。好了，今天咱们的视频就先拍摄到这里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我们的大家帮忙关注一下，点个赞，评论一下，谢谢大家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